钓鱼人注意了，它这个鱼情预报是通过气压、气温、湿度等等天气数据分析出来适不适合钓鱼，能显示当天24小时每个小时的鱼口情况和未来7天每个小时的鱼情。出现连续3个小时的油口，在场的基本上10个人有7、8个人能钓到鱼，显示口差和一般的情况基本上就10钓8空均。它比起天气预报自带的钓鱼指数要准确得多，而且它是直接显示有没有口，非常的直观。这就是它的主要功能，重点是比较准。你用1次可能会碰上不准的情况，但是你用10次你会发现它有7、8次都是准的。毕竟钓鱼这个东西没有什么东西是100%的，能做到这样的准确率已经非常不容易，它的参考意义还是非常高的。